爷爷，我要这样吃冰淇淋哦。那我可不可以？为什么啊？那到时候你妈妈又要说我了呀。嗯，要不这样吧，我给你出一道题，要是你答对了就不给我买，要是答错了就给我买，怎么样？那不行，你肯定要套路我了。爷爷，你是不是怕了，不敢接受我的挑战，对吧？哎，我还会怕你个小毛丫头？谁怕谁？来，来，请听题：教室里原来有六盏灯，西庙三盏，还剩几盏？那这个不简单，六减三等于三呀。答错，还是六盏。为什么呢？西面的那三盏灯又没有长腿跑掉，还在教室里啊，你自己算算对不对？哎，你别讲，还真是。你别笑，那你敢不给我买冰淇淋啊？哈哈哈哈，哎呀，好买，我的大孙女这么聪明，这是必须买买买，走。